亲爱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这条来锻炼圣诗，204首，声门就举起恁的头。咱做伙先来歌词读一遍。哦，这首歌有副歌，拢咧唱哈利路亚。啊，小等的圣乐队在献诗的时阵嘛，拢一直咧唱哈利路亚，阿门。啊，咱平常时，咱咧互相在请安的时阵嘛，会感谢主，哈利路亚，阿门。哦，所以哈利路亚就是咧阿罗上主，啊，毋若是干那即个讲话尔，其实这敢若是上帝特别的语言，互无共款的国家的基督徒来透过见面阿罗上主。啊，我确信心所愿，哦，哈利路亚，阿门。所以这诚做咱信仰堂课，哦，真要紧的这个阿罗上主的这个话。来，声门就举起恁的头，阳光的王临到，永远的门就受举起，伢子君王入去。阳光的王到底啥人？是主至尊至贵，伊有权力，有大权能，万民应该恭敬。伊有权力，有大权能，万民永远恭敬。这第一节，第二节，声门就举起恁的头。阳光的王临到，永远声门头着举悬，大君王要凯旋。阳光，这个副歌吼，第一节、第二节唱到这副歌。阳光的王到底啥人？是主至尊无对，万军的主至悬至大。咱着阿罗无煞，万军的主至悬至大，咱着阿罗无煞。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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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门，阿门，阿门。哦，所以这就是咱唱2节以后，大家这就是会众，全会众。咱想讲，咱今仔礼拜伫遮，全台湾所有教会嘛是拢在阿罗上帝。哦，所以咱用这款的心情来吟这首诗，来。来。声门就举起恁的头，阳光的王临到，永远的门就受举起，伢子君王入去。阳光的王到底啥人？是主至尊至贵，伊有权力，有大权力，万民应该恭敬。伊有权力，有大权力，万民应该恭敬。声门就举起恁的头，阳光的王临到，永远声门头着举悬，那君王要凯旋。阳光的王到底啥人？是主至尊无对，万军的主至悬至大，咱着阿罗无煞。
只管一段，咱就路无线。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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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门，阿门，阿门。好，咱第二首。这牧师讲多说，咱要回应是，我的心目救主耶稣。第3站嘛有讲，主耶稣是咱上好的朋友。咱真有福气伫这个世间认捌主，主会保护洗清咱的罪，互咱完全的自由，充满信心来跟随主。咱用平安快乐的心。来回应主耶稣。我心无求主耶稣，因为罪恶满满，心肝暗有犯罪，灵魂若是一半，爱的清气的水泉，予我罪过洗清，是对基督的宝血，得着赎罪正心。我心无求主耶稣，求你是大权能，感化我心为勇敢，时刻劝告无停。我心无主的日来，予我路就快乐，坚固我心无摇曳，扶持赞我心福。我心无求主耶稣，只好朋友是你，深深安慰可怜我，照顾无论是心。我爱的主的主爱，记载大人看路，也在大行的指令，体贴有本可书。我心无求主耶稣，不忘记你的面，通看天白阳光，在意稳定无尽，主会所想的行事，我甲面当欢喜，今世我路主耶稣，比天永远记你。练习到这。
请安静，同心来敬拜上帝。奏乐。万军的上主啊，你徛起的所在怎样遐通意爱？我的心神乱冒上主的殿院到昏去，我的心肠，我的肉体，向我的上帝求救。三甲的吟诗阿罗上帝，正是204首，204首，请起立。
只是用许多圣经修订版来告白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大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另来受苦，因是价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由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屏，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搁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大家用启应文第57篇来应答上帝的话。启应文伫圣诗后面。启应文第57篇。我是真的葡萄树，连伫我阁无结果子的枝，有结果子的枝，伊就甲伊修剪。我对恁讲的话已经互恁清气啦。伊无黏伫葡萄树，家己袂过果子。我是葡萄树，甲我结连，我嘛甲伊结连的，会结真侪果子。人若无甲我结连，会亲像打气的枝，互人迄出去外面。恁若甲我结连，我的话伫恁内面。恁若结真侪果子，真正做我的门徒。同心来祈祷，请求阮的天父上帝，阮恭敬来到你的宝座前，真心诚意来敬拜阿罗你，因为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你统管一切，阮的生活一切所做，拢在伫你，愿万民向你跪拜阿罗你。主啊，阮感谢你拣选阮成做你的囝儿，来有份享受你美好的创造，使用你的赏赐，成就阮生活中一切的需要。你怜悯阮，就亲像老爸怜悯囝儿，为阮受苦背命，救阮脱离黑暗的关系，无搁受到罪恶的捆绑，互阮会当得到真正的自由。你实在配得阮一生的敬拜。但是阮煞常常袂记住你的疼痛，总是体贴家己的私欲，赢过尊叹你的真理，搁误用你的文字，造成侪侪浪费甲无公义，搁破坏环境，造成大自然的环境。现当无论是天灾还是疫情，甚至是战争，阮拢是家己受害。主啊，愿当诚心恳求你怜悯阮，当阮因为疫情以及世界局势无安稳，伫咧不安惊吓的时，愿主你甲阮同在，用你的疼扶持阮。但阮也感谢主你的怜悯，你互阮看见世界的疫情渐渐稳定。虽望一直有新的病毒出现，但是主你互各国的政府、医护人员研究防范的政策甲医治。求主你使阮跳脱这个世界，互阮会当有安全佮有效防止病毒发发，得到真正的平安。对疫情中得到透放，慈悲怜悯的上帝，阮也要为着乌克兰的百姓来祈祷，愿主你用诚实甲公义成做盾牌来保护因，看顾保守伫战火中的百姓，刷去因的惊吓，恳求主你赐下公义，伫俄罗斯甲乌克兰政权中，互因会当以和平的方式达成共识，来结束这场战争。主啊，一个无安稳的时，阮更加需要彼此结连、关怀，彼此的敬请，组织合意，为着世界的恢复甲和平，也为着教会的发展来祈祷。求主你，互阮会当清楚的看见异象，也带领阮勇敢壮胆向前。阮相信，若是你愿意成就你美好的旨意，你也要供应阮一切所需要的。阮也愿意献上阮家己来为主你所用，为主跑走头前传扬福音的道路，
互你的主爱借着阮来帮助遐个软弱的，互阮知影服侍人就亲像服侍你。求主你看顾华联庆丰福音队的宣教事工，甲每一位队员一切平安顺利，将主你的听谈甲信心会当感动遐个人。恳求主你保守阮每一位同工服侍的心志，互阮逐工也有充分的时间，甲主你建立亲密的关系，配合教会灵修的活动，建立美好的信仰生活。现当教会已经恢复逐项的事工，聚会也真顺利的进行，新的事工计划也继续咧进行。愿主你赐福，互阮有满满的信心甲气力，会当甲牧师共同为着福音甲教会异象来服侍，将福音传出去，为主你伫地上做美好的见证。阮诚心拜列以上的祈祷，即时也要照主所教示阮的祈祷文，同声祈祷吟讲。
请做伙来恭读上帝的话，记载伫新约马太福音第15章22节到28节。伫台语汉语本圣经第19页，新约马太福音第15章22节到28节。拄当有迦南的妇人人出因的交界，后叫讲：主啊，代笔的予的，怜悯我。我的查某囝犯着鬼，真艰苦。耶稣无应伊一句，伊的学生来求伊讲，就教伊去，因为伊伫咱的后面在嗷叫，伊就应讲：我奉车无毋是就近以色列家失落的羊拿定。妇人人来拜伊，讲：主啊，帮助我。若是伊讲下囝儿的饼迄互狗仔是毋合。妇人人讲：主啊，对，因为连狗仔也会伫食因的主人倒骹甲肉的饼油。对安尼，耶稣应讲：妇人人啊，你的心大人，照你所爱的，甲你做成。对迄时，伊的查某囝已经好。请陈美林牧师讲道，伊的题目是令人称奇的信心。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伫圣经内面有几啊段，咱毋敢相信讲会出现伫圣经，也无法度理解讲为什么伊会出现伫圣经，也无法度认同讲为什么伊会出现。咱认为圣经敢哪会当记载即种袂当出现伫人的面前的经文，哪会当成做一个经典流传伫后代，互人看咧？但是这就是表示，咱即个信仰是非常真实的，伊袂去隐藏，袂去暗藏人性的歹。另外一方面，咱对这个经文无法度接受认同，嘛有可能是受到历史、语言也是文化的影响。毕竟咱甲几啊千年的这犹太人是无共款的。毋过，嘛有一个原因，有可能是咱已经有一寡先入为主的想法。但是无论安怎，咱拢袂当多闪这个经文。因为因就是出现伫即本圣经的内面，咱若一直带着讲错误的目镜来看因，不但会曲解咱对信仰的认识甲信心，并且有一天当别人在问你的时，你的态度嘛会影响因对信仰的看法。伫今日今仔日这段真奇怪，就是一个外邦妇人人来求耶稣医治伊的查某囝的时，但是耶稣较形容伊是狗的这段经文的进程。咱先来看，为什么马太、马可福音有记载这段经文，但是路加福音无咧？咱拢知影，马可是上早完成的福音册，所以马太的作者写作的时，嘛有参考马可福音。但是两本册真无共款的是，马太伊是用古早甲以色列人对敌的迦南人来称呼这位妇女，但是马可福音却是用当时的人所用的讲法。就是希腊人、叙利亚的腓尼基族来称呼这个妇人人，所以这互咱会当看出讲马太福音这个作者，伊内心迄种真复杂的民族的情感。但是这段经文，咱伫路加福音找袂到，有可能是路加伊惊造成读者的误解，因为路加福音是写互外邦人看的，所以伊无记载这段经文。会讲遮就是希望讲，咱会当了解，人拢是无完全的，甚至圣经的作者嘛是。但是上帝无隐藏遮个人的缺点，伊爱咱透过看见人性的软弱，知影人是无法度倚靠的。然后咱爱家己，毋是透过别人来祈求即位诚信完全的上帝。今仔日这件代志的发生，会当讲是耶稣服侍的一个里程碑。伫顶一章，咱提到讲耶稣的服侍要进入一个新的阶段，就是伊准备要受死啊。所以耶稣伊的行做变甲以前非常的无共款。其中一个无共款，就是伊开始外邦人来传福音。而且可能咱会感觉真奇怪。耶稣为什么伊即时才外邦人来传福音呢？一开始耶稣是无外邦人传福音的。
咱若看伫马太福音第10章50到80，当时耶稣差遣这学生出去传福音的时，甲因讲：外邦的路无得行，撒玛利亚人的城无得入，较好着去就近以色列家失落的羊，行的时就传讲天国君啊，伊好有病，互死的搁活，互太过的亲戚赶鬼。所以非常明显，咱看见耶稣伫早期，伊是禁止伊的学生行去外邦人的所在，伫遐传福音。但是伫遮，咱毋是讲耶稣是一个怨恨外邦人的人，因为虽然伊无开始向外邦人传福音，但是伫马太福音第8章，咱嘛看见伊向一个罗马人的军长的奴仆来医好即个奴仆的病。但是耶稣伫事工的早期，伊的聚焦伫伊的同胞，是因为伊知影伊家己的时间有限，所以伊对伊家己的同胞开始，希望讲这属上帝的百姓会当通过伊来明白上帝的心意，然后因去将福音传到外邦。所以伫《使徒行传》第1章第8节，耶稣国活的时，伊有差遣伊的学生讲：独圣神临到恁的时，恁毋要得到灾灵。搁伫耶路撒冷、骗犹太、甲撒玛利亚，直到地极，要做我的见证。咱看见对耶路撒冷到地极，咱就知影讲耶稣伊传福音是有伊的特殊，是有伊家己的规划。但是这犹太人敢明白伊的心意咧？无，因内心的迄个目睭，和家己的骄傲暗藏起来。所以咱看见第13章。耶稣的同胞厌恶伊，咱嘛伫真侪所在看见这经学士、这法利赛人伫攻击伊。亲像今仔日咱所读15章一开始，就是耶稣甲这经学士、法利赛人的对话。这人质疑耶稣甲伊的学生违背传统，但是耶稣反转责备因讲：恁敢若过得恪守传统，但是恁违背这个律法真正的精神。这接续落来就是这段迦南妇女的信心。这段经文接伫遮，好亲像是拍开咱读者的目睭，互咱看到一群应该是上认捌上帝的人，但是因较无去认捌讲徛伫因面头前的迄个耶稣。但是一个毋是以色列人的外邦人，并且佫是当时上无地位的妇女。较知影伫危急的时，爱抓牢机会。所以安尼一个比较，互咱遮读圣经的人一个提醒。兄弟姊妹，咱会坐伫遮，就是咱都已经认捌耶稣，但是咱敢真正认捌的？认捌毋是讲咱理智上的认捌，毋是听圣经的故事，知影耶稣做啥物代志就是认捌。认捌是一种关系建立。是平常时，咱会伫祈祷、读圣经、敬拜内面来亲近耶稣，较毋是讲咱拄着破病、得要考试、找无头路的时，才要来找耶稣。就亲像这个妇女，伊虽然是一个外邦人，但是当耶稣来到伊的所在时，伊大声伫遐喊话讲：“主啊，大笔的雨下怜悯我，我的查某囝犯着鬼，真艰苦。”咱看见一个有需要的人出现啊！照咱所理解的耶稣，一定会帮助这个人。但是非常奇怪，耶稣竟然无回应，甚至连脚步嘛无停落来。耶稣敢无听见？一定有，因为伫伊四周围的学生有听见啊。所以耶稣这个学生紧来到耶稣的身躯边，甲耶稣讲，就教伊去。因为伊伫咱的后面在嗷叫，意思是啥？老师，你若无要插伊，请直接拒绝伊，互伊死心。若无吼，安尼伫路里真歹看呢。但是接续落来，耶稣的回答，佫亲像是佫补一枪。耶稣讲啥？我奉车无毋是就近以色列家失落的羊哪定？咱若将经文听到遮。会有一种感觉，就是耶稣甲伊的学生的对话，
已经是判即个妇人人的死刑。耶稣哪会遐尔啊忍心咧？但是，请注意看即个妇人人对耶稣的称呼。即个妇人人毋是讲耶稣啊，求你救我的查某囝，伊是讲啥？大必的囝，大必的后裔。好亲像伊非常认捌以色列人的历史，所以伊讲大必的后裔。大必的后裔无毋对啊！咱即马读圣经的人，咱拢知影耶稣就是大必的后裔啊。但是大必的后裔是以色列人因专门的讲法。大必的后裔伫耶稣的时代，甚至是弥赛亚的另外一种讲法。所以，即个毋是以色列人的外邦妇女，伊安尼称呼耶稣是无合宜的。亲像各位，咱伫台湾信主，咱的祈祷，咱袂讲主啊，大必的后裔啊，请你可怜我。咱的祈祷是啥？阮的救主耶稣，请你可怜我；人类的救主耶稣，请你可怜我。这真有可能是即个妇女有听过因迦南人的历史，伊知影以色列的上帝安怎伫古早时代带这以色列民族，并且伊即马住的所在，甲犹太人的地区，敢若隔一个加利利海，一个无大、一个真无大的一个湖。所以伊一定嘛听过讲，即个耶稣伫犹太人的地区是安怎伫遐行医病，安怎伫遐赶鬼的遮个代志。所以当伊听到耶稣来到伊的所在，伊啥物拢毋管啦，为着要互伊的查某囝紧好起来，伊就将伊所知影的以色列人的术语搬出来。主啊，大必的后裔。想讲耶稣会用伊，因为伊使用犹太人会安尼的通关密语，也是讲伊讲出耶稣的头衔，就来帮赞伊。但是咱看见耶稣无讲话，无回应，这就互我想到一寡基督徒的心态，嘛是安尼。哦，咱伫有需要时，咱才会来呼求主耶稣的名。亲像有的人会讲，真爱讲啥以马内利，这其他的人拢听无的。嘿，有的人爱讲凡事拢有上帝旨意。有的人讲感谢主，但是有当时啊，咱伫讲这术语的时，咱若无显出耶稣基督的香味，甚至想讲要用一寡术语，会当来加添家己基督徒的气质，安尼敢有效咧？亲像有一寡外国人，咱若看影片，有一寡外国人因伫讲话时，不时会加上一个哦 Jesus， 但是伊其实毋是基督徒。伊伫遐讲耶稣，伊毋是基督徒，但是 Jesus 变成伊的语助词，无任何意义。另外嘛有未信的人，因会问我讲：恁基督徒真奇怪呢，拄着任何代志拢讲感谢主。当然，咱知影凡事感谢无毋对，因为无论好代志、歹代志，拢是上帝赏赐，拢是上帝旨意。但是如果咱的喙讲感谢主，但是咱的行为、咱的态度，并无表现出感谢主的态度的时，这敢毋是一种假好吗？亲像咱伫做食饭前的祈祷就好啊，咱叫迄个祈祷啥？谢饭祷告，就是讲感谢上帝赏赐互阮食物。但是当咱祈祷煞便当一拍开，讲哎呀，这个菜哪遐尔歹食，咱规个便当甲倒献上。也是咱囡仔，你嫌爸爸妈妈煮的饭毋是你爱食的时。但是你做安尼的谢饭祷告，安尼的谢饭祷告，毋是足冲突的吗？所以咱无想讲用一寡的宗教术语，会当得到上帝的欢喜。因为耶稣嘛有讲哦，既若称呼我讲主啊主啊的，无一进入天国，独惊我伫天里的爸上的旨意才话。所以我相信，当耶稣听见即个妇人人。迦南妇女称呼伊是大必的后裔时，当然耶稣会当马上回应伊，甚至耶稣会当医好伊的查某囝。
但是这对这个妇人人的信心无任何帮助，因为伊对耶稣的认捌无正确。那后一届伊佫拄着困难，可能迄当时伊伸手会当得到迄个帮助，就成做伊另外一个主啊。咱毋知讲，即个妇人人敢有听见耶稣甲伊学生的对话？但是即个妇女看到即帮人停落来伫遐讲话时，已经掠着机会，跪伫耶稣的面前讲：“主啊，帮助我！”咱看见伊的要求真简单，非常的明确。但是耶稣的回答嘛非常的干脆，摕饼囝儿的饼迄互狗仔是毋合。即句话就是这段经文中间，互人上歹接受的即个原因。因耶稣的回答，互人足歹看的。耶稣哪会当讲人是狗咧？所以历代以来，真侪解经学家想尽办法来解说这段经文。有的人讲，哎呀，迄当时犹太人真讨厌外邦人，将外邦人看做是狗，所以耶稣用当时犹太人的讲法来讲安尼一句话。嘛有人讲，哎呀，这个狗吼，毋是流浪狗啦，是人饲伫厝里陪伴囡仔的宠物狗。嘛有人讲，哎，耶稣是讲耍笑的啊，伊用较轻松的态度来讲安尼的话。嘛有人解说讲，耶稣用安尼来试验这个妇女的信心。但是无论是倒一种解说，虽然会当伫某一种程度顶面提供咱答案，但是每一个解说嘛有伊无法度互人完全满意的所在。就是因为安尼，这段经文才会当互人。才互人诚做列做是圣经内面上歹解的经文之一。但是兄弟姊妹，咱来想看觅，就算讲是饲伫厝里的宠物狗好啊，我想咱中间无人会欢喜，互家己讲做是狗仔吧？脾气较无好的人，应该即时就活转身离开啊。但是这位妇女聪明。伊反应真紧，伊讲：“主啊，对！”伊承认对，我是一只狗仔。但是连狗仔嘛会食因的主人倒骹较老的饼油。咱看见伊讲对，伊毋是讲耶稣你哪会当骂我是狗咧？伊讲对，我就是迄只狗。但是狗仔嘛食伊的主人倒仔落落去安尼一个饼油。咱看见伊承认家己的卑微，所以毋管是野狗、宠物狗，是毋是互看轻，伊拢无要紧啦。伊无辩驳，无生气，伊唯一的愿望就是会当请即位医病寡鬼耶稣来医好伊的查某囝。兄弟姊妹，即位妇女是外邦人，但是伊求耶稣迄种迫切感，非常值得咱来学习。伊听过耶稣是一个愿意医治、帮助这弱势者的人，但是今仔日伊亲身拄着迄个经验，是亲身拄着迄个耶稣，敢若毋是安尼。毋过伊无安尼就放弃，伊无安尼就失望，伊无安尼就责怪耶稣，反倒搁较迫切屈家家己来求耶稣。为什么讲伊值得咱来学习？咱伫即个真快速的时代，咱互训练到咱无法度等待，咱期待讲咱目睭会当马上看见。所以有当时啊，咱伫祈祷的中间拄着一寡延迟，也是咱还未看见上帝的回应，也是咱感觉咱拄着主动，咱就真失望，咱就无想要祈祷。但是这迦南妇女，伊无放弃。伊安尼迫切的恳求，这真做咱真大学习。另外，伊对耶稣的刻薄，嘛，互咱啧啧称奇。兄弟姊妹，较老的饼油，从桌子上掉下来的屑饼干屑，你敢会去食？无可能。但是，若有一只狗仔拄啊伫遐倒啊骹的时，可能啜一下，这个饼油啊就无去啊。狗仔食饼油仔的对话带出什么款的意义呢？咱若将这段
甲前一段耶稣甲法利赛人的对话放做伙来看，马上看会出其中的奥妙。放伫犹太人面前即块温顶的大饼，犹太人不屑一顾，连看拢无要看。但是一个小小的温顶，犹太人无看伫眼内的幼仔囝的温顶，却是这外邦人渴慕迫切想要得到的。所以，这位妇女的讲话，真做是一个真重要的关键。因为伫即个事件了后，耶稣的事工规个转向。咱看伫因两个人的对话了后，安怎讲？耶稣到加利利海边上山伫坐，有侪阵的人就近伊，煞带摆骹的、青面的、矮狗的、破相的，甲侪别款的来，下伫伊的骹前。即个加利利的海边是外邦人的所在，即群破病的人是外邦人。以前以色列人是无甲遮个人往来的，以色列人是无踏入外邦人的地区的。但是咱看见，自从甲即位妇女开始对话了后，耶稣外邦人来传福音。耶稣不但医好因肉体病，恩典嘛临到遮个人的内心。所以了后，即段经文非常美好一段记载是啥？即群毋捌上帝的人，归荣光以色列的上帝。兄弟姊妹看到这，敢有互你想到？伫马太福音进前第5章的时，耶稣上山伫遐创啥？伊以色列百姓伊的同胞伫遐讲，什么是真正的福气？就是咱知影的登山宝训。今仔日登山宝训搁一摆实现，并且是实现伫外邦人的中间。搁较奇妙，咱若去看后一段的经文，接续的经文，互咱看见，耶稣伫即个外邦人的所在，嘛行一个新约，就是用7个饼、几尾鱼，互至少4000个外邦人食饱的新约。这甲进前耶稣互用5块饼、2尾鱼，互至少5000个人食饱的安尼新约，互相呼应。这互咱真明显看见，上帝恩典透过耶稣，已经伫外邦人的所在开始实现啦。所以，这位外邦的妇女，伫外邦人救恩的历史的内面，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外邦人、犹太人因原本无往来，若是按照耶稣原本伊的计划，伊的计划是将外邦人传福音的安尼事工，是交代互伊的学生。但是咱知影，这学生是犹太人。所以咱来想想，来彼得爱约翰这犹太人，改变因去讨厌外邦人的迄种心态，可能需要真侪时间，互因去突破。所以，外邦人传福音，若交互耶稣的学生，可能需要搁较侪时间。但是今仔日，咱看见即个迦南妇女，伊对恩典的渴慕，互耶稣意识到，虽然外邦人甲犹太人的传统律法拢无关系，但是信心赢过一切。信心嘛会当成做外邦人认捌耶稣、领受恩典的方法。所以讲起来，这位妇女功不可没。非常特别的是，耶稣称赞这个妇女讲：“你的信大啦。”伫圣经内面，耶稣敢若有2解称赞人的信心是大的。第一解就是马太福音第8章遐，有一个军长百夫长，伊替伊的奴仆求耶稣医治的代志。这个百夫长甲耶稣讲：“耶稣，你毋免去阮兜哦。你去阮兜，我当袂起。你敢若讲一句话，我的奴仆就会好，因为我嘛是互管的人，我嘛有兵互我管。我若甲即个兵讲你去，伊就去；甲迄个讲来，伊就来；甲我的奴仆讲行安尼，伊就行安尼。伊意思是啥？耶稣，你毋免去阮兜，你讲一句话，我的奴仆就好啊。即个军长是外邦人，是罗马人的官的军长，但是伊竟然遐尔啊相信耶稣，所以耶稣称赞伊讲：我实在甲恁讲，亲像即号的亲信，连以色列中我未捌拄着。这是第一个。
第二个就是今仔日即个妇女，耶稣称赞伊讲：妇人人啊，你的心大啦，照你所爱的，甲你做成。咱敢有发现，耶稣2摆称赞人的信心，对象拢是外邦人，毋是以色列人。所以这完全拆毁以色列人因的观念，因拢认为救恩是属于以色列人的特权，外邦人无可能得救。但是耶稣无用血统来成做救恩的要件。耶稣上帝赏赐予人另外一个管道，就是信心。血统互即个军长，互即个外邦妇人人归伫界线的另外一边。但是信心较显明，因真正的归属，就是因是属上帝的囝儿。所以这嘛，互咱遮个新的以色列人一个提醒：伫咱的内面，敢嘛有安尼的信心咧？咱信主真久，有真侪代志已经看做是习惯，甚至咱嘛会掠家己的血统来自高。譬如讲啊，我已经洗礼啊呢。我是上山教会的会员呢，哦，阮的教会是马街所起的呢，我拢有参加聚会，我嘛有奉献的。咱掠安尼血统，自认家己比别人搁较悬一等。但是，就是因为咱已经习惯，有时要维持对耶稣迄种真单纯的信心，嘛真无容易。为着克服咱的软弱，咱就需要去训练、去调整，互咱的信心毋是停留伫原地，因为咱天久啊是会倒退愈的。亲像这2年外的疫情，已经有真侪基督徒无去到教会做礼拜啊。若是咱的教会，7000中会的统计，咱伫这2年差不多有1000位的兄弟姊妹无去到教会做礼拜啊。即个人伫处理当然真方便，互咱饲迄个手机、饲咱的电脑、iPad 就咧让做礼拜，真方便。但是伫线顶的敬拜是最下策，先毋免讲你家己咧处理，会当偌专心伫遐做礼拜。有可能你随时会摕摕一杯水来啉，你会去上个厕所，摕一个物件。先免讲这，因为咱基本上。咱甲其他肢体的关系就无法度维持啊。若讲你的灵性真稳定，迄佫无要紧。但是灵性毋是遐尔臃肿的兄弟姊妹，可能就有问题啊。因为你无通甲别人分享，你无通甲别人做伙来祈祷，你要安怎维持你的信心呢？所以伫《希伯来书》3章13节到14节有讲，所以恁着趁还有通叫做。所以恁着趁也有通叫做今仔日的日3款免，惊了恁中间有诶，互罪袂去来硬心，因为咱若持守起头的亲信，坚固到落尾，就有分伫基督。搁一届强调，有基督徒的血统无法度互人得救，只有坚持对耶稣的信，咱才会当伫上帝国完全实现的迄天。徛伫主的面头前，也因为安尼，今年咱全教会的退休会，咱就定安尼一个主题，就是为上帝做一个好的管家、好的会友。可能你会感觉奇怪，讲啊会友就会友啊，为什么爱做一个好的会友呢？我想咱会当透过即届的退休会，做伙来找到一个咱做伙行天路的方法甲方向。我只是来介绍一届咱的退休会，咱是9月初3到初4，咱要伫即个宜兰立泽简思亲儿活动中心，咱大部分的活动也是咱大的所在，拢伫即个所在。第一天，咱的第一站，咱会去参观一个叫做泰安庙。你可能感觉真奇怪，教会退休会为什么要看一间庙呢？并且即间庙甲上山教会有淡薄的关系。伫遮先卖个关子。第二站，咱来去参观一个大溪教会。大溪教会伊伫几年前有建堂完成，所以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建筑物。
咱会伫遐请因的牧师甲咱做简单的介绍，然后咱会伫遐来休困。再来，咱就会去食中昼顿，食完中昼顿了后，咱会去一个安永新使馆，这是一个观光工厂，咱会当伫遐参观，然后咱当选 DIY。这个 DIY 的费用拢包括伫咱交互教会钱内面，所以你会当选择做披萨，但是要提醒做披萨的兄弟姊妹，因为咱迄当时甲拄啊食饱，所以你若做披萨你可能迄当时你就当爱甲食落去啊另外一个是叫做雪花梦，这是敢若一个装饰品。但是你若无想要做，你嘛会当勾选讲你啥物拢无要做，你要啉咖啡，伫遐有一个啉咖啡的所在，嘛会当用门票来抵用。好，过来咱即届的退休会的主题就是为着上帝做一个好的会友。咱事先会将即本册真薄，咱会送互咱的兄弟姊妹参加的兄弟姊妹。然后咱透过伫遮做伙伫遐研读，即本真薄的册所以咱毋免烦恼，真简单的册你可能就是食饭的时也是看一个就会当看完啊咱伫退休会中间，咱会分小组的讨论互动，咱决定讲咱要安怎来呈现，咱就做伙来看即本册安尼，用真趣味的方式来读即本册。所以毋免烦恼，毋是叫你写论文，来讲什物讲5分钟，是用咱真趣味的方式来呈现即本的册。暗时的时，咱嘛会请咱的建堂的委员会中间的一个小组，因会来筹备即个暗会。即个暗会除了讲咱来思考咱建堂的方向，咱嘛思考未来教会发展的方向。咱知影建堂是一个硬体，但是软体搁较重要。软体就是咱，咱要安怎备办好家己？伫即个新的时代，咱要安怎成做耶稣基督的精兵？即个暗会嘛值得期待。9月初四，咱真不容易，真歹请着马约翰牧师，伊伫迄天下礼拜会甲咱来讲道。这就是咱住宿、咱活动的场地。所以希望讲咱兄弟姊妹会当做伙来报名。我想真侪人佫会惊讲疫情但是咱有请教过即个专家伊讲无问题所以请咱放心会当来报名。希望透过这2天1暝，咱困做伙、食做伙会当互咱中间佫较体会到耶稣基督的疼。所以你会当扫描即个 QR code 来报名，也是扫描即个周报顶面嘛有 QR code， 嘛有网址，你点落去就会当报名。你若无法度透过安尼报名，你嘛会当填写报名表来报名。会记哩7月底进行报名，会当减100块，幼儿毋免钱，所以真正是非常值得咱拨安尼2天1暝的时间做伙来参加。所以希望讲咱兄弟姊妹做伙来将安尼的事放伫咱的头壳内咱会当将安尼的代志紧紧来报名，咱做伙来祈祷。主安感谢你赏赐互阮有教会即个团体，互阮互相来激励，互相来伫信仰上会当来彼此提醒。主安恳求你帮助，特别阮要为着阮的信心来祈祷。伫即个时代，阮会因为真侪代志失落阮的信心，但是阮恳求你，互阮伫同心的兄弟姊妹中间，佫较侪会互相的提醒，互相的带导，帮助阮用对你的信心来行天路。恳求你引带，今仔日阮伫中间，阮也要特别为着阮的庆丰教会福音队的队员来差派因。主啊，恳求你也坚固因的信心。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即时咱要来举行差派安尼的礼仪，咱请咱所有的福音队的队员，咱徛到头前来。咱遮队员已经穿咱即届的制服，即届真正是非常的波折咱若看我伫周报的迄个头前所写的文章，就当知影即届非常的波折但是咱看见上帝呼召，咱目前有12位咱教会兄弟姊妹，甲2位基督精兵协会的队员，咱做伙伫遮，咱先面对
面对台啊，台前咱做伙来听上帝的话。这是咱按照教会的礼仪要来收集咱遮兄弟姊妹来做福音队的队员。咱请遮兄弟姊妹伫正人甲上帝面前来立约。恁有要领受福音队队员的这份，恁确信这是上帝的呼召吗？你们相信新约和旧约圣经是上帝的话语，是你信仰和职分唯一的根据吗？为了完成这个福音队的使命，你愿意忠诚尽职，配合当地教会，尽力在所受托的事工上吗？好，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我们谢谢你，你是普世的主，你是台湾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因着你的创造、你的掌管和你的救恩，让我们人类在不同的地方能够听到你的呼召。在不同的地区，也能够领受上帝奇妙的恩典；在不同的习俗和文化当中，也能够与你相遇。主啊，求你帮助，让我们在这福音遍传的环境当中，我们都能够持守我们的信仰。主，我们今天要差派我们这些同工到达花莲庆丰教会，在那边服侍一群当地的弟兄姐妹。主啊，在那里虽然有文化上的差异，但是求主耶稣让我们能够认同当地的文化。在那里虽然有适应的问题、不同的习惯的问题，但求主让我们能够有敏捷的适应能力。主啊，也求你的福音恩典丰富的支持我们这些弟兄姐妹，好让我们在这营队的期间能够成为是一个成功宣扬福音的一个使者。也让我们所有的队员成为是刚强壮胆的福音使者。主啊，求你帮助我们能够尽忠的完成你所托付给我们的使命，荣神益人。我们这样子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来宣告，我们众弟兄姐妹福音队的队员，你已经在上帝的面前表明你的心意。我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以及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松山小会的权柄，设立你们为福音队的队员。如今你们可以平安的前往，但是要谨慎自己的言行举止，忠心于上帝的圣工，致力于兴旺上帝的国度。阿们。好，我们请转过来，我们咱甲兄弟姊妹介绍这个福音队的队员。咱对这边上路的这位林伯修，伊是基督精兵协会同工，伊即届就是来负责带咱做甲即个华人庆丰教会有做一个协调，所以这是伯修队长。过来，即届咱是宣教组来主办，所以是宣教组的组长庆仁长老伊带队。过来，这是杨兴，嘛是基督精兵协会的同工。咱的队员，其他都是队员这位是第4位是妞，伊是咱的新学生。过来是秀琴，过来是陪长老，杨老师，秀雅执事、青龙兄、慧芳执事、古老师、桂干执事、丽雅。咱拢总遮的同工所以咱就为因祈祷，因为咱知影讲华人即马足热的并且听讲有迄个专门攻击外地人的小黑文所以望讲咱会当伫遐逐工为着因祈祷咱无法度去到迄个所在，但是咱逐工为着遮兄弟姊妹来祈祷咱只是咱拍扑甲因鼓励那归因更互上帝。咱毋知有翕相啊未？有翕相啊吗？好，来，请回座。请回座。请咱掀开周报来读今仔日的金句，请咱做伙来读2遍。愿我靠基督，上帝有这好的事。哥林多后书3章4节，愿我靠基督，上帝有这好的事。哥林多后书3章4节。三甲的吟诗回应上帝的话，圣诗157首，157首。请起立。
请坐。奉献，请赖玉凡执事、陈明启执事负责奉献。请起立。请坐。报告第2点，熊年大学定伫7月19日拜二上午10点要举行返校日桌游的活动。第3点，本教会对7月20日拜3到27日要到花莲庆丰教会举办读经营，由宣教组詹庆林长老带队，一共12位队员，请带导。第5点，小会定伫8月7日拜日父亲节联合礼拜中要举行洗礼甲圣餐，要接受洗礼或者是想要认捌信仰的，请向陈敏林牧师报名，以便安排洗礼的课程。奉献部分若有错误，请向中级来订正。周间聚会甲下周的圣公侍奉者，请家己看。请牧师补充报告甲介绍新来的人客。好，咱来介绍今仔日新来的朋友。第一位咱欢迎是白天慧姊妹，或是艳玉姐的朋友，请你徛起来，咱拍拍欢迎你。好，第二位是民宿技师的侄子，廖玉文，廖玉文先生，欢迎。好，过来是对高雄来的商浩俊弟兄，欢迎。好，
好，咱伫后礼拜就开始，咱有5天的福音队安尼会出发，所以伫后礼拜我也无伫教会服侍，吼，所以请咱兄弟姊妹，若伫周间有代志，恁嘛是会当敲电话互我吼，我会来安排。另外咱做伙来看咱的遮个大道的事项，互咱来为着咱的机体来祈祷，互咱来为着配营吼伊的。手术了后的恢复，吼民主制嘛真好势吼，阮拢透过拜三的祈祷会，伊伫处理吼，透过迄个网络吼，阮看见因面色真好，恢复甲真好，互咱继续为祈祷。吼阿卡姐、周常兄、神欧居士、来富姐、慧玲姐、俊贤兄、邱菊姐、邱玉姐、应轩、钟贵兄、秀恩姐、志金姐、德雄兄、张老师、米霞姐、米兰姐。邓妈妈、龚基姐、陈其雄长老、阿淑姐、怡丽、素梅姐、方梅姐、谢丁兄、明理姐、谢平兄、阿菊姐、郭元兄、东龙兄、丽珍、幼庄兄、李雀老师，互咱嘛为着咱的福音队的事工甲队员来祈祷，为着怀孕的姊妹圣心，为着确诊的兄弟姊妹，互咱陆续嘛有几位兄弟姊妹确诊，但即马人数已经真少啊吼，所以咱继续为因祈祷。互咱嘛为着世界来祈祷，互我毋知影咱有关心世界的大事无？咱看见最近全球的气候拢真大的变化吼，迄欧洲是热干呢吼，迄真侪就是火灾吼发生，互咱嘛恳求主会当来保守咧规个疫情，吼嘛为着战争的所在，嘛为着宣教师，互咱伫拜三的祈祷会嘛看见。广福牧师吼，已经到缅甸吼，所以咱嘛拢为着遮宣教师来祈祷，吼，咱为着教会建堂的事工，嘛求主带领，咱开喙为遮个事来祈祷。现在主要是感谢你，互阮会当你的面前，主行恳求你来保守带领，互阮即个世界当做主你的引出来的面，阮知阮犯罪是做你的因果，主行恳求你赦免阮，也怜悯即个世界，主行互真侪理所。天气真大变化，也是战争，而且八地区中间，就恳求你会当来怜悯，显怜你的心意，就恳求你的拯救。阮也为着阮的建堂来祈祷，恳求主你引带阮头前的方向。阮也要为着阮的宣教师来祈祷，求你引带广福牧师伫缅甸，也恳求你保守伊的平安，甲伊所做一切工。我嘛要为着阮的怀孕的姊妹圣心，确诊的兄弟姊妹，也是手术了后你处理疗养兄弟姊妹，配营、民主者、阿卡者，我恳求你拢保守因，互因拢真平安。阮将靠天告诉你，完全因错。主啊，感谢你，互阮众兄弟姊妹当做伙伫遮来代祷。虽然阮无法度一个提名为着因祈祷，但是阮转去处理，阮会当详细为着遮兄弟姊妹，为着遮事工一项一项提出来祈祷。主恳求你将祈祷怜悯人，怜悯。即个世界的心放伫阮的中间，互阮会当随时为着遮个需要来祈祷。阮知遮个代志毋是离开阮远远，是甲阮真有关系。因为规个世界拢是上帝你所创造的，主就恳求你，互阮有听世界、听上帝的心，互阮会当关心即个世界的事。阮为着伫缅甸的广福牧师，也是其他所在的宣教师来祈祷，恳求你赏赐互因平安。特别真侪所在，因拢拄着。军事政权顶面，也是政府的无稳定，主恳求你来保守遮宣教师，互因拢会当真平安。阮也为着世界的气候、世界疫情来祈祷，恳求你来带领、来怜悯，互阮伫即个中间，搁较看见家己的卑微，互阮会当超找全能的上帝。阮也为着后礼拜华人庆丰福音队。事工甲队员来祈祷，恳求你赏赐互阮，遮队员有健康的身躯，也帮助阮有对你来的聪明、你信心的引带，互阮伫阮未来要面对的遮个阮要毋捌的遮个兄弟姊妹，互阮会当甲因有好的结连分享。主，阮也要为着怀孕的姊妹圣心，伊伫德国。主恳求你也保守伊的安全，确诊的兄弟姊妹也恳求你医治，也为着
真侪身躯欠安的兄弟姊妹，阮特别为着拄啊手术完的配音、民主者、阿卡者因来祈祷，恳求主你帮赞，互因手术了后真紧会当来恢复元气。主阮也为着病痛久久的兄弟姊妹祈祷，恳求你带领因、帮赞因。阮也将兄弟姊妹新的一个礼拜，无论阮的工作、家庭生活、阮的学业，拢交伫主你的手，恳求主你引带，也互阮会当过一个荣光你的生活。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是来吟圣诗，圣诗394首，圣诗394首。吟诗后，请弹幕师祝祷，请起立。咱等下做礼拜时，咱请福音队的队员伫2楼集合，咱做行前最后通知，咱来领受对上帝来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坐。